Is falling down, my fairy lady. Built it up with iron steel, I am still. Build it up with iron and steel, my fairy lady.求求我们。 真的还活着。 是我，没错，是我。老师，谢谢，你还活着，谢谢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 姐姐，他没事，腿伤也有了好转，你也会好起来的。不，我一定会让你好起来的。 如果我能更早发现的话，老师，不用道歉，我是不会原谅你的。对于你们过去有多信任，现在我就有多怨恨。 如果你真的想要拯救什么人的话，请答应我。我答应你。救救小乔，救救乔福利。记住你的承诺，老师，这是约定，也是诅咒。
是用我的灵魂与恶魔做交换，我也一定会让他以人类的身份死去，一定。每个人都是难解的谜，可是把人类聚合起来就有了定律。你不能预知一个人的个性，但是能够确知人类的共性。个性不同，共性却是永恒的。比如说，会打从心底相信谎言是人的通病，珠宝亦然，神明亦然，故事亦然。所以我才会成为小说家。我叫柯南·道尔，本职是一名医生，此刻我正穿过自家诊所的客厅，循着楼梯向二楼的书房走去。接下来我要去见的是一位身份特殊的客人，他既非我的友人亦非我的线人，但却在不久之前刚刚与我共历过生死，并且掌握了我最终未能破解的讯息。那起发生在荒芜之城圣方丹中的连续杀人事件，时至今日回想起来仍旧令人唏嘘。虽然在我的调查下事件的全貌已然浮出水面，但是其中存在的某种违和感事到如今依旧令我焦躁不已。从客厅到二楼短短17个阶梯很快就到了尽头，我下意识地吞了口唾沫，才把手伸向了房门的握柄。虽然还未到约定好的会面时间，但据房东哈德森太太所言，这位风情万种的女士早在半个钟头前就已经等在了这里。知道你想要从我这里得到些什么，她从容不迫的态度就是在向我传达着这样有恃无恐的讯息。接下来就看我手中有多少能够动摇他的筹码了吗？以这个女人为对手，果然不可能是那么容易了结的事情。想要找到她的动机，这整起事件还得从头梳理。这么想着，我缓缓拧动了房门的握柄。看来